当成了与李荣浩于2019年结婚后，一直都相当低调，鲜少公开放闪，两人甜蜜的感情也让众人羡慕不已。日前，他透过社群分享了一系列自拍照，晒出运动完的样子，只见他的头发被汗水沾湿了一些，手上拿着紫色的毛巾，还对着镜头露出甜甜的微笑。他运动完的脸上还带着红晕，素颜的模样依然美丽，完全看不出已经39岁了。值得注意的是，杨丞琳在文中写道：“你浅浅的微笑，并附上了爱心符号。”短短六个字，立刻让人想起李荣浩的歌曲《乌梅子酱》。副歌部分的歌词立刻引来网友们留言，写下接下来的歌词，也有许多网友直呼：“夫妻俩这样悄悄放闪，真的好甜啊！”Bye.